陈时中昨天开了一个很正式的记者会，提出了他对于解决内湖交通的四个方案哈，这里面大概分短期、中期、长期，所以他叫一步到位、两届八年、三箭齐发、四方合作哈。这个要请教朗东了哈，因为你也是每天在内湖嘛，对不对？对，是啊。你觉得你看了这个方案，你觉得这方案可不可行？我觉得他已经把目前大家所想得到的方案做一个高度的一个整合哦。嗯。例如说呢，比如其中最难的就是国道一号跟环东大道要相互衔接啦。对，这个。对，那这个部分上面的话，因为它要涉及到呢这个高架桥跟环东的大家衔接的话，那当然是比较难。那有一些比较短期比较容易的，像前面说的这个东环段跟明细线的这部分，或者堤岭交流道跟动线改善，这都是短期可以做的。所以陈其中的做法是说，他把短中长期汇整成这样的一个方案之后，然后来做。那现在的问题是在于说，这个内湖交通的这个问题呢，其实呢，从呢这内湖，因为其实我在三四年前的时候也蛮常来中这个三立的一段这个时期哦。那其实内湖交通我很熟悉。那这边有个特色是说，隔壁的这个停车场哦，一开始刚开的这个时候都没有车，都空的。过了一年之后，你发现找不到车位，真的。这在你就全台湾你很难找到一个地方，它是人车然后住户是快速的在涌入这个区域，这表示什么？就是从马英九到柯文哲时期，你都市规划都产生了问题。那好，都市规划有问题，那但是你造成的说有经济上面的一个繁荣跟发展，这大家还是可以肯定。但是你要有解决的态度。现在整个态度上面，你会发现说蒋万安或者是黄珊珊阵营，说黄珊都是延续柯文哲时期的态度。柯文哲他在2014年上任之前就已经说啊，他要去解决这个内湖这个交通的这个问题，然后一直到现在你会发现是说他是完全是放弃治疗。那陈时中我是非常惊讶，是说他在周末的时候提出这个非常的完整的一个方案跟配套措施。因为哦，这个黄珊珊跟蒋万安目前是蓝白联手，他就会一直去攻击陈时中说啊，你都这个没有具体的这个方案啊，其实你这个都是假的啦，打假球啦。那但是事实上你会发现，你认真去看陈时中方案，目前蒋万安或是黄珊珊，他根本没有办法对陈时中的这样的一个方案进行任何具体的一些质疑，所以也就证明了是说呢，陈时中他是一个有务实的能力去整合的这样的一个候选人。最重要的一个证据是说，他在卫福部五年哦，其实他掌管的预算是台北市的预算的两倍，那他去协调非常多的这些部会相关的这些资讯，然后所以他才会呢这个说他在当台北市长之后，在部会的这个协调上面啊，跨不同的这些区以及呢跟中央之间的一个整合协调，是一定是会比没有这个经验的蒋万安，或者是说继承一事无成的这个柯文哲的黄珊珊来得更好的。嗯哼，的确哈，阿中提出来的昨天四大方，因为其实我在内湖每天这样进进出出，我大概已经有十几年的时间哈。对内湖的交通，我真的是还蛮知道瓶颈在什么地方，因为每天在开车，其实很清楚哈。第一个瓶颈是在哪里？旧中路要上堤顶交流道，不管你是要北上还是南下，因为一定塞，对不对？这个变来变去的，对，因为你出去然后进来，你又一会是往左，一会又要切出来，对，就是说你如果路不熟的人，你从这个民权东路方向往旧中路要上匝道，你先碰到是北上基隆的，可是你如果南下的人，你不知道，你一定要靠内侧，跟人靠内侧发现堵住要切出来，切出来之后马上下一个路口要切进去啊，就很容易搞混啊。好。所以他第一个方案就是堤顶交流道往北优化动线改善，这个其实很快，就台北市政府自己就可以做。陈时中说1.5年就做到。对，这顶多就跟交通部高通局大家研究一下就可以解决。第二个，增加行善路衔接国一高架北向进出匝道，这个为什么？因为国一高架一样的道理，就是通通大家堵在旧中路嘛，引导内科车流经过瑞光路行善路接国一，就你不用再塞在旧中路上面，就是去基隆啊，北上内科直接上国道一号，对，不要在内湖里面跑、啊。就是他房子买在基隆，然后但是他是从内科上。没错，其实蛮多这种人的。然后第三个方案，这个就是国道一号跟环东相互衔接，这个目的是什么？就是你要往基隆的人你就不用下内湖平面道路，你就直接环东就拉上去了，就很快。这个是最困难的，堤顶到塔悠路地下的连通道哈，那穿基隆河对。台北市政府其实有评估过的方案，但是台北市政府也是到台路，但是它内湖端是在港前路。那为什么陈时中不要港前路呢？我问了一下，他说因为港前路呢路宽只有25米，不够，施工很困难，而且再加上路宽不够，再来港前路底下有那个大的地下排水箱涵很难迁移，而且港前路说实在
你港前路拉，到时候车下来，你不是港前路又塞住吗？所以啊，堤顶很宽嘛，堤顶大道很宽嘛，哦，当然这比较难。那好，黄珊珊怎么说呢？黄珊珊这个蒋万安说哈，从交通管理时间、空间、运距分散的角度提四个解决方案，但是方案在哪里？其实基本上我昨天看到蒋万安，我也没看到哈，他是陈时中宣布之后，蒋万安马上在脸书 po， 有一点点是蹭这个热度的感觉了哈。再来，吴思瑶这个发言人哈，他说。陈时中连做法、工期、工法都提出完善的规划，反观蒋万安还在讲空话，要以时间、空间、运距三方面解决，这不是最基本的 A B C 吗？陈时中已经到 X Y Z 了，你怎么还在蒋万安还在 A B C 呢？好，再来，黄珊珊现任的副市长他说，前三项哈主导权都在中央，我的评语就是。这个四体不勤，三寸之舌，两光金炬，一事无成。他甚至还讲说，你中央是不是暗杠啊？故意高工局有方案哈，然后不提，现在不告诉柯文哲，然后去告诉陈时中。所以宜翔，你要补充？我觉得很简单，蒋万安他的做法其实就是明明就知道月考已经快到了，完全没有去读书。当天早上呢，零零时时觉得说啊，天哪、啊！今天待会儿要月考，去翻一下课本，翻不出什么重点，随便填答案，然后就说好，我考完了。蒋万安其实早就知道这问题该解决了。说实在，他宣布选台北市长是比陈时中还更早，所以他早就知道这件事情。第一个是大家有期待，第二个是他身为一个市长候选人，本来就该提出一个解决方案。怎么会今天陈时中比你晚宣布，但确实又比你早推出好的政策来，然后你变的是你在跟风呢？你在跟班呢？这是很奇怪的一个角色倒乱呢、啊。你早宣布，你就要该早预。而且早准备，我打断一下，这一题其实 open book 哎，对，因为陈时中早就讲内湖的交通，他说他会提出解决方案嘛，而且不止 open book， 简单说这一题是送分题了。为什么是送分题呢？因为柯文哲做的有够差了，过去八年他简直是坐视不管哦，他甚至已经说，哎呀，内湖交通没有救了。任何人提出任何其他有效有执行力的一个方案来说，理论上都是加分题了。是啊，所以陈时中他其实提这我觉得很好，因为他真的是有细部去思考各个环节该怎么去处理。你讲完也好，你讲完至少应付一下嘛，你至少稍微认真一下，把课本翻出来读一个晚上也好，没有人期待你说读一个礼拜，读一个晚上也好，那你一个晚上都不愿意读，当天早上翻出来一看说，哎，月考了，我临时填填答案。所以你看，其实我自己去看蒋万他的脸书，他脸书写得很清楚，他要干嘛哈？他的清楚就是不清楚，因为什么呢？他的清楚写说我会什么增设巴士，我会做捷运，我会盖捷运等等等等。其实说在有讲跟没有讲一样了，这本来就会做的事情，本来就算没有他出现也会做的事情，还轮你去讲？还轮你出来选台北市长？所以蒋万，你看他所有的政策论述大概都是这样，今天就是应付应付好就好。其实我说实在，我在地方上，我确实我必须诚实说，我看到蒋万安的次数会比我看到陈时中高，因为其实今天大大小小的活动，蒋万安基本都来。陈时中因为他刚才刚起步嘛，对不对？还在办见面会等等，虽然比较慢一点。但我要讲的一件事情，如果你身为一个首都市长，你只会挨家挨户去拜票的话，虽然这是很重要，但这不是所有。也就是说，你今天首都市长，你必须提出企图，你必须提出野心，你必须提出一个改革方案。那这就是我最欣赏。陈时中刚选战才刚起跑，已经提出一个好的政策。嗯，正好我看你很想补充的样子。对，我觉得这就是申论题嘛，内湖交通怎么解？嘿，我觉得是这样。那柯文哲就是放弃嘛，对不对？柯文哲没救了嘛，就是标准的，连去考试都不考试嘛，直接放弃没救。那黄珊珊是写打油诗嘛，对不对？他写什么打油诗？我看他说什么说。什么什么三寸之舌，两四体不动，四三二一。这哎、欸，这就是说我考个题目我不会写嘛，对不对？我都写打油诗，这跟韦小宝有什么差别？对，四体不动，三寸之舌，两光进去一事无成。哎、欸，你把拜托，你是副市长哎、欸，你副市长，然后你给我写打油诗。那我觉得蒋万大概是这样，属于这种万军游行的打法嘛、哦，增加连外道路，增加捷运，然后用大数据管理等等，这个可能连六十分都拿不到，这会给同情分，大概二十分左右，会有同情分，确实有回答，都比这，哎，可是陈松这次我觉得是很厉害的，因为他是一二三四，他讲是说像东莞都要跟明细线作为核心，明细线作为核心，他要讲是八年到十年，对，可是刚刚讲说我们堤顶交流道这边是一年半，对，然后多少是两年，多少是三年，这个是最长的，这个大概七八年。他说七点五年，对，七点五年。然后这个国道一号跟黄山好像是四年还是五年？对，我总而言之啊，你对他这个答案满意或不满意是你家事。哎，可他压时程呢？是，对于一个政治人物敢压 deadline， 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勇敢的事情哦。对，因为比如说好，我自己当候选人，我只敢写目标，我怎么敢压时间？
因为 你也不是选市长，你也没有行政权的。我就算选市长，几乎我看市长的政策很多，我几乎没有看到市长压时间的哦。上一个有这种魄力的是陈水扁，他当时讲两年内不改善交通，我辞职下台。还有一个叫马英九讲633嘛，你被吓到爆嘛，就没做到，没做就被吓。所以压这个东西是说，因为每一年半就要检验你这一年半有没有做到，没错。三年做到没？四年做到没？五年做到没？七年半做到没？如果没做到，把你骂到爆。所以说，我觉得坦白讲，我先不管后面执行力，因为都是没有候选人嘛，你讲执行力没有意义。第一件事情，面对内湖交通这个申论题，我认为陈松团队比蒋万强太多了。蒋万当然想回答这个问题，他是乖宝宝，他考试就是会想回答。这两个是痞子啊，柯文哲跟黄珊珊我就不谈了。可问题是，蒋万的团队就没有交通行家嘛？你仔细去看观众朋友，我推荐你不要去看陈松的脸书，去看高嘉瑜的，连高嘉瑜都得点头按赞。高嘉瑜把陈松的这个政策有画有地图、哦、高嘉瑜有分享。那个是他是内湖的议员，对内湖的立委，他不得不嘛，这个时候也不得不站在陈松旁边嘛。大家去看高嘉瑜脸书，他的脸书写那个图是陈松给，那是高人有非常专业的这个交通团队在帮陈松写这个问题，写这个政策。所以我这样讲，先不要讲你的态度，我认为啊，光是幕僚的厚度，陈松就比蒋万高非常非常多。